这个历史版本我需要问一下大家，请问老师会不会有时候不小心误删档案？啊，手就叫他，你命令器里面叫他不要按啊，可是他又不止按了删除，还按了清空垃圾桶，有没有？啊，不要乱，不要乱。哎呀，你在云端上，即使你没有跟别人共用，哎，我就把这个档案传到我们上面来了，对不对？那一般如果你跟人家共用，哎，我按右键共用，可是后来你发现，不知道老师收 email 的时候有些时候会收到一种信件，就是说啊，前一封信件的附件有错，以这一封为主。然后每隔几分钟又来一封，前两封的不算，这一封才是正确的。然后过了一天又来了，这才是最终版本。那万一你没有收到后面那封信，你拿到前面的，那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有可能，对不对？就是我没有收到信，或者是刚好看过也漏失掉了，以后我再找的时候只找到前一天的信啊，那我就没有办法下载到正确版本嘛，这样了解？所以如果说你有版本的问题，其实可以从这边，你看，假设我这个档案我共用了，超连结是一样的，好，共用的连结是一样，但是我可以按右键，有没有叫管理版本？你就可以从这边上传新版本上来，这样你了解吗？哎，对啊，对啊，所以我不需要变更我原本分享你给你的那个连结，你下载的时候就会下载到最新版本，而且旧版本它保留在里面，你随时可以留着。老师，你不觉得你电脑里面重复的档案很多吗？应该点头的表示老师行政工作比较繁重啊，因为我都不好，因为我这个档案啊，因为要保留一个做存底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复制一份。啊，然后写一个今天日期还是什么？对啊，会有不同档名，但是档案内容是一样的、啊，所以这样不是很麻烦吗？一样的东西一直在重复占用空间，所以你就知道电脑坏掉的时候是很痛苦的事情了、啊。那您可以用这个方式，有没有？那随时呢？比如说像我有一个是放在这边，比如说这里好了，这个，哎，晨光，我看一下。这个可能我有不同版本，管理版本，哇，这个版本，这几个我都只剩那个了啊，我看档案的这个好了，好像我这个软体也是，其实一般文件都一样哦，您可以透过这个方式直接管理版本。好，直接管理版本，其实这样就方便很多。好，方便了。当然，因为我们现在使用的无限空间嘛，你要不要把旧版本删掉？那你可以自己决定。那么，如果您是空间有限的，你可以考虑我要把就什么时候要把它删掉。好，这样你的空间就比较方便。那你也可以随时回到什么？比如说我在这边，我这个确认一下，这有没有？因为大部分很多我都会删掉。就是说如果你有新版本，您可以在这边去选择我要不要复原，有时候有可能新版本是错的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以随时从这边复原回去，哦，把它还原成变成最新版本，好，哦，最新版本哦。那这个呢，等一下怎么刚好都没有，哇，也习惯太好，都保留起来OK 啦，那糟糕糟糕了，反正您从右边的哈，要右键就有了，一般的文件你用这个方式就可以。那如果是什么一般的云端硬碟的档案，可不可以也有？像我们刚刚 Google 绘图有没有？好，您只要是 Google 文件的，您点进去也有这样的功能哦。比如说我们在这边这里这个课纲，像我已经改很多次了，那我想看看我以前改的样子，我就可以从档案这里，也没有看到一个叫版本记录，
好，左手边这个版本记录就是会记录那个您所有的修改的历程。那如果这个版本真的很重要，你可以帮它命名，这样下次会比较好找。因为如果你没有特别命名，它会以时间为主。啊，比如说你是第哪一年哪一天哪个时间改掉的。那我先让老师看一下修订的版本记录。您看我们右手边这里有没有？我这里有不同的版本记录，这里有一个，对不对？这里2015年的，哇，刚好这个是没有修改的。好，那如果你有需要还原就可以，因为我现在只有一个就可以还原。那如果你有多个的话，你可以直接选择，跟我们刚绘图是一模一样的，好，一模一样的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跟大家介绍两种版本记录的方法。一种就是说，哎，我是一般的文件，比如说你是 Office 的文件，好，是一般 PDF 的文件，你就直接在上面按右键管理版本，像影片也是一样，好，管理版本就可以，你可以直接把新版本传上来。那如果您是已经是 Google 文件，包括 Google 文件、Google 试算表、Google 表单，好 ，Google 的那个绘图简报，您都可以直接进到刚刚讲的，在档案里面有一个叫做版本记录这个功能，就可以把它还原回来，好，就可以还原回来。好，这是跟老师稍微先参考一下的，来，我把画面还给老师喽。